哟，这谁的大长腿啊？居然还穿绿色丝袜！哎，这腿不去蹬三轮可惜了。不知道你们注意没有，这只猴子的体型比蚂蚱大不了多少。没错，它就是世界上最小的猴子——侏儒绒猴。成猴可以放进手掌心，盘起来一定很爽。幼猴只有乒乓球那么大，太可爱了，好想一屁股坐死它。因为体型小，总是分不清敌人和朋友。它都有双眼皮，我却没有。它能跳3米远，我却不能。它们生活在一棵大树上，这棵40米高的公寓住着近5000种生物，从树根到树梢，从箭毒蛙到蜂鸟，完全就是一个生态系统，而且充满了阶级味道。顶楼住着吼猴，体型是绒猴的60倍，可以吃到新鲜的果实。绒猴只能在树中间啃树皮，整棵树都被它啃得千疮百孔。地面的生物更是可怜，因为阳光照不到这里，没有东西可吃，只能吃楼上丢下来的残羹剩饭，上面尽情的浪费，下面捡破烂苟活，完全就是动物版的饥饿站台。而这只箭毒蛙就是主角，背上趴着它的孩子，地面上都是对它垂涎3尺的可怕生物，它必须得找个安全的地方让宝宝成长。这棵40米的大树是最好不过的选择，但对于一个只有葡萄大小的蛙类来说，这就好比珠穆朗玛峰，每一步都必须小心翼翼，一次失足都可能致命。妈妈，我想游泳。闭嘴，能不能活着还不知道呢。终于，他爬上了有阳光的树干，在一片叶子中间找到了一个豪华泳池，非常适合宝宝成长。哇，好凉快呀！然而，这版饥饿站台是有结局的。每滴雨水对这些微小的生命都有巨大的影响。水浸透了植物和树皮，给这棵树添加了巨大的重量。倾盆大雨冲走了薄薄的土壤，紧接着灾难来了。整栋公寓就这么化为废墟，在雨林里留下一个大洞。箭毒蛙侥幸活了下来，但他的孩子暴露在了空气中，旁边就是捕食者。妈妈什么也做不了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孩子被吃掉，那眼神好绝望，一切都只能重新开始。前一秒还在摸人家大腿，下一秒就把人家咬得嘎嘣脆，连只腿都不留，说翻脸就翻脸。不过也不怪他，他原来是啃树皮的，但一场大雨把树给冲倒了，他无家可归，逮谁吃谁。虽然体型只有巴掌大，但捕食技术牛得一匹，把蚂蚱当刺身，把虫子当甜点。但这只虫子可不一般，它的尾巴可以伪装成毒蛇，非常的逼真，把绒猴都吓傻了，撒丫子就跑。奥斯卡影帝非他莫属，又能多活1天了。自从树倒了以后，雨林地面开始沐浴在阳光之中，沉睡已久的小种子发出小小的嫩芽。这是一场阳光的竞赛，它们开始迅速生长，争夺有限的阳光，同时会抑制任何接触到的小树苗。很快，倒下的大树就被它们完全覆盖，这个大洞变成了植被繁茂的林间空地。蜂鸟开始吸食花蜜，它们的体重和一张纸一样轻，嘴巴和匕首一样锋利，甚至还有牙齿，这都是用来争夺花朵的武器。奶凶奶凶的，舌头呈羽毛状，舔食速度高达每秒20次，每隔几分钟就必须进食，吃个饭跟打仗似的。在花朵里还生存着一种生物，体型比针头还小，但胃口可不小，一朵花根本不够吃。而它们到达另一朵花的方式让我惊掉了下巴，它们会顺着蜂鸟的嘴巴藏到蜂鸟的鼻孔里，然后空降到另一朵花。大自然就是这么神奇。随着植被过度生长，阳光再次被挡住，昏暗的地面上危机四伏。一只眉目清秀的长尾猫正在捕食，它只比家猫大一点，但要致命的多。猫抓老鼠天经地义，最迷人的也最危险，在更小的尺度上，它们更加阴险。这只虫子厉害了，红色的皮肤跟蜘蛛侠似的，40条小短腿，跟踪猎物时悄无声息。而它捕食的策略跟蜘蛛侠是一模一样的，前方高能预警，非战斗人员请撤离。只见它喷出一股粘网，一击必中，高粘度的液体几秒内就会变硬，变成一只拔丝蚂蚱，绝无逃脱的可能。蚂蚱心想，我他妈生出来就是被吃的吗？被猴子吃，被象曲吃，被虫子吃，刺身吃，爆头吃，拔丝吃，反正是个人就能吃我，生活好难呀！不止它难，所有微小的生物都不容易。就比如箭毒蛙，好不容易爬上大树，给孩子找了个游泳池，结果树倒了，泳池没了，孩子也没了，除了难过，生活还得继续。于是他产下了一批新卵，还是新型的，但生活往往不如意，一只恶霸来抢地盘了。如果抢占成功，蛙卵就会被他吃掉。蛙爸爸当然不愿意，誓死也要保护自己的孩子。虽然体型只有葡萄
大小，但干起架来一点也不含糊，比人打架还像样，不是抱摔就是锁喉。日本相扑被他们玩得淋漓尽致，他们可以这样打半个小时以上。慢慢的，他们开始疲劳了，蛙爸爸占了上风，恶霸暂时不会回来了。除了箭头蛙，这只蓝蜂也很有意思，一身镭射服彰显它的与众不同。它飞了40公里来到这里，不是为了花粉，而是为了香水。这种兰花可以散发出一种特殊的香气，这种香气可以把雌性迷得神魂颠倒。果然是为了找对象，所以它尽可能的多收集香水，但如果不小心就会被香水淹死。可怜的蓝蜂都快淹入味儿了，出口只有一个，而且十分狭窄。等它拼尽全力爬出来，兰花会送它一份离别的礼物，那就是粘在后背的花粉，就像2片腰子，成为它美丽的小包袱。它还在努力找对象，但兰花的任务已经完成。大自然真的太神奇，绒猴的生活也恢复正常，不再捕食昆虫，换了棵新树继续啃。吵闹的邻居也回来了。尼玛，又得凑合过了。他不仅制造噪音，还随地大小便，是从高处落下，蚂蚱中招，相机躺枪。不过有人喜欢这玩意儿。我们的大狼回来了，这个微型的超级英雄负责保持树冠的清洁。他们抱着粪球落下，每一次都能精准的让粪球先着地，粪球会被推走掩埋。它可以是食物，也可以是肥料，它能让小树苗茁壮成长。巨大的树木都是从小小的嫩芽开始。热带雨林也许看起来像一片无尽的绿色海洋，但每一棵树都是无数小动物的家。